今天要来带大家吃全台最贵一人要价4500的吃到饱，位于信义 A13 的 B1 里面有一间店举办了全台唯一马来西亚榴莲吃到饱的活动。从一颗要价1000多块的红肉榴莲，再吃到目前世界上最贵的黑刺榴莲，入场之后就可以拿着你的盘子排队取榴莲咯。因为这边的榴莲都是微冻现剖，为了能够让每位客人都能尝到榴莲，刚开始他都只会给这样的量。不过大家不用担心，主办单位有再三强调一定让大家吃饱才能回家。除了榴莲之外，这边还有5款饮料、3款甜点可以吃。甜点里面我最喜欢的就是猫山王榴莲奶黄包。经过了差不多1个小时的用餐时间之后，开榴莲的速度终于跟上大家吃榴莲的速度了，所以每次拿榴莲的量也可以越拿越多。这次他们提供的5种榴莲当中，我最喜欢的就是猫山王，味道苦甜苦甜的，口感滑顺到像极了奶油。进口的猫山王外面随便一颗都要3000起跳，食量够大的人来这里吃绝对是轻松回本。大家看完之后会想来吃。